但是疫情的爆发我们并没有办法去预测它，但是未来如果发生这样的情形的时候，其实我们现在这个，你虽然说是现在这些的机器没有办法出口，好，那我们要管理，但是它到时候一定会有很多剩余的产能，那这期间的保养跟维修的费用是不是由厂商自行去负担，还是政府有管理的相关的措施？那如果未来疫情降温的话，政府停止征用的时候，这些厂商要如何运用这些机台？事实上其实我们是没有办法可以管的。那我们台湾本身也不是口罩的出口大国，那未来会不会真因那个因为这个市场的需求的因素，他们这些口罩厂商转移到一些这个生产成本比较低的国家，哦，比如说中国大陆、东南亚的越南或是其他的国家，那那个时候如果说我们以后还有相关的类似，当然我们不希望，哦，有相关这样疫情的状况来说的话，那我们到时候要怎么样征用，还是到时候又要再提拨一笔新的预算来去征，来去协助厂商再添购新的机台？我想这个部分是不是请次长来跟我们回应一下。好，那所以针对这个部分呢，后来我们在新购32台的部分，其实有加一个条件，就是这个机器呢不能出口。那机器它如果要在国内流动，也要跟我们报备。我们在32台。好，那这个谢谢你的回答哈。那但是不能出口来了，但是因为后续当疫情过后之后，它口罩的需求量一定会下降，我们内需又并没有那么大的需求的时候，那谁负责这些机台的设备保养跟维护？因为我们知道其实在这次疫情之前，其实我们每天原有的产能是400万副，这个包含当时 SARS 我们协助厂商添购的，那这个部分其实有很多在第一时间它并没有办法产能全开，因为它在保养上年久失修，还有就是说在后续的这些维护上他发现很大问题，但是疫情的爆发我们并没有办法去预测它，但是未来如果发生这样的情形的时候，其实我们现在这个，你虽然说是现在这些的机器没有办法出口，好，那我们要管理，但是它到时候一定会有很多剩余的产能，那这期间的保养跟维修的费用是不是由厂商自行去负担，还是政府有管理的相关的措施？应该是这样讲，就是厂商都非常了解这个，未来机器就归他的，当然是他会管理。那我想是两个主要部分，一个就是他未来，因为过往我们其实是大量从国外进口，所以未来呢，怎么样增加在国内的销售，这个经济部会来跟业界做一个交流。那还有一个很大的部分，其实现在可以看得出来，很多国家其实是没有这个产能的。那经济部怎么样去让厂商可以有外销的能力，这个也是我们努力的方向。对，这个也是我等一下要问的问题。对，那所以针对这个议题，本席要求在接下来购买的32台新的机台，是不是我们可以在新机台的赠与条件中加入厂商对新机台要负起的维护责任，具体的把它规范？那部长你认不认同？次长，这个部分其实不用规范，因为非常清楚，就是归厂商的。那厂商他一定会去好好维护，这个应该 是。我想还是具体的把它要求一下会比较好哈。那到时候因为疫情过后，口罩的需求量一定会下降，有产能过剩的问题，这一定会影响我们台湾口罩的这个制造的销售跟价格，还有市场的机制。那未来其实我们还是要则请这个经济部，我们跟你们辖下的这些国贸局或者是相关的部会，订立一个比较具体的外销政策，是，或者是说在市场上，因为我们知道说其实口罩这个产业，其实对我们来讲，我们大部分还是靠进口为主，是，所以我们包括说把过剩的口罩要纳入后续的一些安全库存，也要纳入说未来因应说相关这种特殊状况的因应，还有就是说这些机台平常的维护，这个我觉得是非常重要。是，没有错，我们会全面。那最后我也希望就是说政府对于这些相关管理的责任也不可以全部都丢给业者，所以对于说外销市场的相对应的对策后续的规划，我希望可以在2周内收到一份书面报告给本席的办公室。好，没有问题，这个没有问题。好，主席还有各位立院的同仁以及媒体朋友，大家好。那我们有请这个沈龙金沈部长。沈部长请。哦，王次长。好，王次长。好。
委员好。好，次长午安哦，辛苦了哈、哦。因为这次的这个武汉肺炎哈、哦，造成我们整个产业的冲击是非常的大哦。那我这边针对，因为时间有限，我针对几个问题跟你请教哈、哦。基本上现在在口罩已经是等同这个是防疫的物资哈、哦。那在口罩的部分，其实我们知道说，看一下这个工业局的资料哈、哦。那经济部之前花了1.8亿购买了60台。机台来委托业者生产遴选的结果哈，那现在我们也知道说，之前部长也有说，在下个礼拜3月9号的时候，口罩的日产量我们全国可以达到1000万片，那目前是不是还有这个把握？那第二个部分是说，在政府一直不断强调口罩一定够用，那其实我个人的经验哈，我上个礼拜天。哦，那个早上去帮小朋友买早餐的时候，我经过那个药妆那个药局哈、哦，其实还没开门的时候，还是都排队排得非常的多。那还是很多民众跟我们申请哦，买不到口罩哦。虽然是实名制有管理，但是这个实际上民众的感受并没有那么直接。那我们想请问一下次长，那我们现在口罩到底够不用？到底是多少口罩才够用？先针对这个问题回应一下。好，现在我们这个礼拜的口罩大概平均可以到820万片，那下个礼拜会再增加100万片到920万片，所以呢，到在下个礼拜呢就可以确实可以达到1000万片，那这个是都有按照我们的这个目标呢，那我们非常感谢。我们的口罩机的厂商在做。那为什么这个民众他还是有买不到的这个现象？这个部分呢，卫福部、经济部等等呢，都在不断的每个礼拜呢在检讨、在修正哦。那主要就是因为在都会区，好，现在我们从口罩地图就可以看得出来，都会区呢就是大家的。要排队的情形比较明显，那在比较偏乡的确实都还有剩，那所以目前行政院也在思考怎么样来舒缓都会区的这个需求。对，所以这个是配给的问题了，所以这个部分请你们继续的追加强的管理哈。是。那另外我想了解一下说，其实我们特别预算通过之后，我知道说经济部还要再增加32台的新机台哈，包含这里面包含2台外科手术专用的口罩机，那等同于现在全国有92台的机台投入生产口罩。那现在目前疫情我们还看不到这个趋缓的趋势，所以我想民众的恐慌对口罩的需求短期间应该很难的去降低。那我希望说要求说经济部把这新增32台的机台预计的量产的数量跟期程是不是在2周内提供一面书面的报告给本席。好，因为我认为这些资讯还是要公开透明，因为经济部既然投资了这么多的相关的设备哈、哦、给遴选的厂商来做生产，其实不管说在量能上还是说在口罩供应上，我认为要有具体的 KPI 的绩效的这个过程管理。好，没有问题。这个部分 OK 吗？是，可以，可以。是，对。那真，其实我们知道说这个口罩厂商遴选的这个部分哈，其实经济部在这个机器的投资上比较类似在像是民间的投资。那因为这次是特殊针对这个疫情哈，所以我们帮厂商购买这样子的设备，增加要求它增加了产能。哦，那只要符合了这个标准，哦，我们都是给予这样类似像赠予的方式。那但是这个就碰到一个问题哈，那当疫情结束后，那这些机台的使用权是不是就由这些业者自行的运用？请问次长哦，这个部分是或不是？我们在这个部分呢，我们是有条件的赠予的哈，也就是说，我们虽然会赠予给他，但是厂商有2个条件，一个是他做的口罩里面120万片要无偿给政府，对，那这个其实就是一个代价。这个部分我知道，但是当疫情过后之后，这个实际上只要符合这个标准，是不是使用权就是在口罩厂商的身上？是好，那接着哈，这个是重点了哈，因为我本来就是产业界出身哈，其实我们知道说口罩的生产它，并不是一个比较高端的这个技术上的门槛比较高的一个产业。那如果未来疫情降温的话，政府停止征用的时候，这些厂商要如何运用这些机台？事实上其实我们是没有办法可以管的。那我们台湾本身也不是口罩的出口大国，那未来会不会真因那个因为这个市场的需求的因素，他们这些口罩厂商转移到一些这个生产成本比较低的国家，比如说中国大陆、
东南亚的越南或是其他的国家。那那个时候，如果说我们以后还有相关的类似，当然我们不希望哦有相关这样疫情的状况来说的话，那我们到时候要怎么样整用？还是到时候又要再提拨一笔新的预算来去增，来去协助厂商再添购新的机台？我想这个部分是不是请次长？好，来跟我们回应一下。好，那所以针对这个部分呢，后来我们在新购32台的部分，其实有加一个条件，就是这个机器呢不能出口。那机器它如果要在国内流动，也要跟我们报备。我们在32台。好，那这个谢谢你的回答哈。那但是不能出口来了，但是因为后续当疫情过后之后，它口罩的需求量一定会下降，我们内需又并没有那么大的需求的时候，那谁负责这些机台的设备保养跟维护？因为我们知道，其实在这次疫情之前，其实我们每天原有的产能是400万副，这个包含当时 SARS 我们协助厂商添购的。那这个部分其实有很多在第一时间它并没有办法产能全开，因为它在保养上年久失修，还有就是说在后续的这些维护上，他发现很大问题。但是疫情的爆发，我们并没有办法去预测它。但是未来如果发生这样的情形的时候，其实我们现在这个，你虽然说是现在这些的机器没有办法出口，好，那我们要管理，但是它到时候一定会有很多剩余的产能。那这期间的保养跟维修的费用，是不是由厂商自行去负担，还是政府有管理的相关的措施？应该是这样讲，就是厂商都非常了解这个未来机器就归他的，当然是他会管理。那我想是两个主要部分，一个就是他未来，因为过往我们其实是大量从国外进口，所以未来呢怎么样增加在国内的销售，这个经济部会来跟业界做一个交流。那还有一个很大的部分，其实现在可以看得出来，很多国家其实是没有这个产能的，那经济部怎么样去让厂商可以有外销的能力，这个也是我们努力的方向。对，这个也是我等一下要问你的问题。对，那所以针对这个议题，本席要求在接下来购买的32台新的机台，是不是我们可以在新机台的赠与条件中加入厂商对新机台要负起的维护责任，具体的把它规范？那部长你认不认同？次长，这个部分其实不用规范，因为非常清楚，就是归厂商的，那厂商他一定会去好好维护，这个应该 是我想还是具体的把它要求一下会比较好哈。那到时候因为疫情过后，口罩的需求量一定会下降，有产能过剩的问题，这一定会影响我们台湾口罩的这个制造的销售跟价格，还有市场的机制。那未来其实我们还是要则请这个经济部，我们跟你们辖下的这些国贸局或者是相关的部会，订立一个比较具体的外销政策，是，或者是说在市场上，因为我们知道说，其实口罩这个产业，其实对我们来讲，我们大部分还是靠进口为主，是，所以我们包括说把过剩的口罩要纳入后续的一些安全库存，也要纳入说未来因应说相关这种特殊状况的因应，还有就是说这些机台平常的维护，这个我觉得是非常重要。是，没有错，我们会全面协助。那最后，我也希望就是说，政府对于这些相关管理的责任也不可以全部都丢给业者，所以对于说外销市场的相对应的对策后续的规划，我希望可以在2周内收到一份书面报告给本席的办公室。好，没有问题，这个没有问题。是，他们现在跟我们都是像伙伴关系的。好，那因为这个管理还是要具体的，不要说真的要用的时候又还要再花新的一笔钱再去购置新的，然后原本留下来的去没有办法在及时的时候可以使用。我想有 SARS 的这个经验，这次我们就好好的把它管理，因为这每一分钱都是我们纳税人的钱。那最后，因为这次的疫情其实对于产业是一个危机，但是相对来讲也是一个转机。第一波影响的内需型的消费的产业当然首当其冲，但是第二波开始会影响的制造业，包括就是海外的这些台商，撇除中国的台商不讲，那其实台商现在有美中贸易战之后也呈现一个这个反台投资跟移转到东南亚的这个一个状况。是，那目前我知道说回来台湾有投资台湾事务所，在相关去协助这些台商做相关回台投资的一些措施，但是在移转到东南亚，譬如说像越南、泰国这些重点的生产基地，我们有没有相对应的措施可以引导这些从中国出来的台商到越南那边去投资的一些相关的法令规定跟措施？我们能不能把握这次的机会？那是不是请次长来给我们说明一下？是。
针对这个部分呢，我们有针对几个重点国家，那重点国家里面的像工业区等等，那我们有一个专案，如果厂商要到这边去的时候，我们怎么协助他去了解资讯，跟相关的政府来了解怎么样进行相关投资。我想最重要，其实厂商需要的资讯是非常多，而且海外的投资绝对比国内投资法令的透明度跟投资的障碍一定会更高，所以我希望有一个单一窗口的单位，就像我们鼓励台商回台，我们会有从投资业务处成立一个投资台湾事务所，那在海外的部分每个国家我也希望可以成立一个单一窗口来协助这些台商。我们目前有台湾 desk 这样的一个单位在协助他进行投资。台湾 desk 是透过在五个国家，在五个国家有，不是经济部的，经济部的，谢谢啊。好，谢谢。